眼前这个外国小哥只是秀了个 3D 打印技术，竟差点被网友偷了家。只因小哥偶然发现，用一张钥匙的图片就可以打印出同样的钥匙，并且真的可以用来开门。出于好心的小哥，于是急忙发视频，用自己家的钥匙演示了一遍，提醒网友们保护好自己的钥匙。可万万没想到的是，一个名为比利的老六不仅没有听小哥劝告，反而用视频中的照片合照的技术，在 3D 电中做出了小哥家的钥匙，他还发了视频疯狂挑衅小哥，扬言找遍全美也要偷上小哥家，让小哥在家等候他的来临。这种骚操作顿时引来无数网友的关注。一时间，大家都以为小哥要被偷家，但谁也没想到，一场史诗级的偷家内卷才刚刚开始。一开始几天，小哥都没有做出回应，很多网友以为小哥是怂了，纷纷留言让小哥换一把锁。但在背地里，小哥可没有闲着，他仔细研究了比利的全部视频，在一帧一帧的查找下，终于在某个视频的不起眼角落找到了比利家的钥匙。小哥随即展开了行动，他抠出视频中的钥匙部分，并还原出了钥匙细节。最后利用高超的 3D 打印技术，1:1复刻出了比利家的钥匙。可这还没完，小哥可不只是打印了一把，而是打印了一整张桌子。更离谱的是，他还挑衅表示要把这些钥匙拿到街上派发，随即送给任何一位陌生人，让全网一起去偷老六的家。